欢迎大家收看，拜托了，冰箱，很顺利耶！欢迎大家收看，拜托了冰箱。全世界的美食都在你的冰箱里面，只是你全家都不知道。世界最美味的食物就在你冰箱里，这是你自己一个人不知道，为什么？这样，你有本事整齐这样，你有本事你整齐这样。全世界的美食都在你冰箱里面，你现在像个假人。世界的美食都在你的冰箱里面，只是你一个人不知道。你要想办法打开。我要赢了！好，因为他从来没赢过，从来没赢过。我赢了！我赢了！你一开始干嘛弄我的这里？因为这样是可以那个分散你的注意力啊。他有只是敲到你的行业，还是真的敲到你的肉？他真的到点了。我们一起做节目，看冰箱。哎，来，祝贺亲爱的，祝贺！干杯！冰箱家族，姐姐，谢谢大家。잘 먹겠습니다。好，请吃。这个的原因是把好的留在后面。是好吃的吗？干嘛你？只让我进宫一来啊，就得到皇上的恩赐。后宫佳丽3千，皇上只宠我一人。我劝皇上要雨露均沾。均沾。雨露均沾。雨露均沾。雨露均沾。对，我劝皇上呀，要雨露均沾，特别好。可皇上啊，你不要碰我！你说说看，拜托冰箱对你意味着什么？就在外人的眼里可能会觉得是一个工作，但老实说，第1季到现在，就好像每年上学的时候会放暑假，暑假的时候你会回老家，然后你就好像我们录每一季每一个 season 的时候就会回老家一次，然后就回来聚一聚。我是孙悟空的话，这是我花果山。